新北市这一名38岁的张姓男子，他因为缺钱买毒，16号下午就前往了新北市三重一间手机通讯行，佯装顾客进入店内，趁着店员不注意的时候，就将一只价值20000多块钱的智慧手机放到口袋里。不过眼尖的店员呐，发现店内的展示机不翼而飞，马上追了出去。而这一名店员过去他曾经当过2年的健身教练，因此当场把窃贼制服在地，整个过程都被民众拍下来了。大马路上，一名男子遭压制在地，动弹不得，表情相当痛苦。以为当街上演全武行，没想到竟是店员抓贼。因为他的行为是有点怪异，所以我会特别去注意。就是譬如说，他一进来就把帽子压低，然后一直左看右看。那是偷拿手机啊！民警陆续到场，要将这名小偷带回派出所。因为就在不久之前，他从通讯行摸走一只价值21900元的智慧型手机。他原本要骑车逃走，后来他就拿他的安全帽攻击我，然后我就挡下来，然后把他压制在地上。监视器清楚拍下男子趁着店员没有注意，角落四下无人，把放在架上的展示机拔走，放到口袋，快步离开。但眼尖的店员早发现异状，立刻冲出去追人。那通报我们警方到场之后，另外我们又在他的身上又查扣到一包毒品海洛因。买毒先偷手机，张姓窃贼有多像前科，因为没钱买毒才铤而走险偷走手机，以为能够成功顺手牵羊，没想到当过健身教练的店员也不是省油的灯，展现擒拿技巧，当场将他制服。记者陈佑斌、张美姿，新北市报道。